媳妇就给我拿了3000块钱，让我去买空调和烟机，剩下的钱还让我交电费，这还哪有剩下的钱呢？这不纯纯让我倒贴吗？还好我仔细研究了一下，发现美的有个子品牌叫华凌，专门花小钱办大事儿。尤其是现在赶上618，原来买个空调得4、5千，现在4、5千能买3、4个。不光现在入手的价格合适，到家了还继续能帮咱们省钱。他家的这台华凌神机挂机空调，30秒制冷不用等 ，APF 能做到6.02，这省电不就是省钱吗？而且是越用越省，不用担心电费，开一宿才几毛钱，以后省下来的电费钱都能吃顿火锅了。5微控风，风量更大，吹得更远，一键就能防止吹，媳妇再也不用怕空调吹得脑袋疼了。这个防止吹功能是真贴心，1000多不仅能拿下空调，现在还能直接拿下油烟机。这台华凌 H71 Pro 油烟机用手一挥就能开机，每分钟27立方米瞬吸浓烟，相当于每31秒换一次新空气，在家随意爆炒肯定够用。1100帕的大风压，高楼层也不怕。屏幕上还能实时监测 TVOC 的指数，每次用完按一下制清洁都不用加水，也不用花钱找人来清洗，又能省一笔。华凌是真的懂怎么帮咱们年轻人省钱的。现在还有这几个好消息能让你省上加省：以旧换新补贴至高8折，跨品类满4000元送1万京豆，叠加全1跨品类下单满4000返100，满1万返300。这回不但圆满完成媳妇交给我的任务，还能偷偷攒点私房钱。